大家好，我是丽丽。前几天在网上看到韩国的一颗大白菜就卖到60块，还是我们国家好，60块钱可以买到很多的白菜了。白菜是我们生活中常吃的一种蔬菜，煮着吃、炒着吃、凉拌着吃、腌着吃，或者是做泡菜，都百吃不腻。但是我们都知道，白菜买回来1-2天就坏掉，或者是变蔫了，特别影响口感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2个白菜的保存方法，使白菜保存1个季节都不会坏。首先我们检查一下白菜的叶子或者是杆有没有腐坏的现象，有的话就把它掰下来，再把根部这里多出来的那部分切掉，把它切得整齐一些。我们现在分享第一种保存方法，准备一张厨房纸，把刚切的这里水分擦干，然后准备一个量杯，在里面加入1勺食盐，加入1勺白糖，然后倒入适量的高度白酒，搅拌至白糖融化。再准备一个小喷瓶，把酒倒进瓶子里，再给它盖上盖子，然后喷洒在切痕上，喷满就可以了。然后在桌子上铺上一张保鲜膜，把白菜放在保鲜膜的一端，给它包起来，尽量给它包得紧实一些，防止与空气接触到。可以给它多包几层，使它形成一个密不透风的环境。然后放在阴凉通风处就可以了。用这个方法保存的白菜放上3-4个月都不会坏，非常的实用。接下来我们分享第2种保存白菜的方法。我们买回来的白菜先不用洗，也不着急动它，就放在家里阴凉通风处晾个2-3天，把白菜表面的水分晾干。切记不能放在太阳底下暴晒，使白菜表面不要有水分，这样白菜的叶子比较脆，但相对于刚摘下来的来说，不是那么容易掰断。然后在面板上铺上一张保鲜膜，把白菜放到保鲜膜的一端，用保鲜膜给它包起来，也是一样，给它多包几层，使它形成一个密不透风的环境。包好后放在一个纸箱里，保存多的可以换一个大一点的纸箱，这样就做到了避光的效果。白菜用保鲜膜包着，不会流失水分，而且不会有外界的空气接触，这样白菜就不会受到外界一些细菌的腐蚀。纸箱口封住，放在阴凉通风处保存，放上很长时间都不会坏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喜欢的朋友就赶快收藏起来吧，谢谢您的支持。